香港两地牌特斯拉 Model X 拖车到店维修，搭载90度电池，却在120码后偶发前电机禁用。这台狠车带着硬骨头故障到店，接下来就请我们的专修特斯拉的老师傅掉头发式排查，到底是电路问题还是电机罢工？看我们是如何从排查到维修再到完美交车，全程无删减揭秘，一条视频看爽维修全流程。废话不多说，进入车间开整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气囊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寻事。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擦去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藏住的心事，在积水内寻坚强的城市。擦干眼泪，对着机灵搞碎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这个就是我们特斯拉 Model X 的一个电机的控制器损坏的呢，就是它里面的这个碳化硅炸掉了啊。我们现在给它测量一下，一般都是这里面缺一项有问题啊。长时间的一个高负载的一个使用啊，急加速啊，急减速啊，就容易炸管啊。这个就是一样。我们现在来测一下这个电机是哪一项损坏了？这个是3项，一般都是里面其中一项的这个 IGBT 炸掉的啊。这种老宝贝的话，基本上都是这个问题。我们现在来测，搭上我们的表，啊，打热分明档把那个都短路了啊，分明档。啊，直接都是短路的状态啊，直接都是短路的状态，所以说呢，就是这2项有问题啊。像这种电机的话拆不开，所以说呢，这种电子控制是拆不开，没办法维修，我们就要替换一个拆卸的上去啊。用我们这个老宝贝看一下还能再加多少公里。习惯了整夜不睡，卡布奇诺的香味，小狗在我的左腿，自己的凌晨派对，镜子前的小妹妹，表情千万别浪费，一个人看着天黑，肥皂聚到了结尾。咖啡啦嘞啊啦嘞，是谁不想睡啦嘞啊啦嘞，哄着我的小宝贝，担心不会一个快乐的啊啦嘞，买呀一杯咖啡啦嘞啊啦嘞，是谁不想睡啦嘞啊啦嘞，哄着我的小宝贝，担心不会。Model X 的这种 LIS 电机啊，也是故障通病啊，很容易坏前面的这个 IGBT 的这个控制器，这个就是一样，但是我们已经给它换好了，现在是没有任何故障的一个表现啊。像这种车子，如果说你的 Model X 啊，或者说你的 Model S 啊，这种4驱的车型搭载 LIS 电机的，抽象小乌龟现车里的根据输出，基本上都是这种后电机或前电机坏掉了。那我这个车的话，我们给它刚换了一个拆车的一个电机控制器啊，就搞定了。4S店没记错，应该是一个整车5万多块钱，我们修一下的话收那个几千块钱是没任何问题的，好吧？这个我们代驾师傅已经过来了，在这里啊，我们就由我们代驾师傅开去深圳给客户交车，这把单放在车上啊，保它个2万公里是头等的没有问题啊。代驾师傅可以了，这车的话就把外观检查一遍啊，对，别到这刮花啥的，这个右舵的车路上开车小心一点。行，那就辛苦你了，好，慢点师傅，先从左边回出去，走，搞定交车啊。
香港两地牌特斯拉 Model X 拖车到店维修，搭载90度电池，却在120码后偶发前电机禁用。这台狠车带着硬骨头故障到店，接下来就请我们的专修特斯拉的老师傅掉头发式排查，到底是电路问题还是电机罢工？看我们是如何从排查到维修再到完美交车，全程无删减揭秘，一条视频看爽维修全流程。废话不多说，进入车间开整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气囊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擦碎生活的真挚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藏住的心事，在积水内寻坚强的城市。擦干眼泪，对着机灵搞碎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这个就是我们特斯拉 Model X 的一个电机的控制器损坏的呢，就是它里面的这个碳化硅炸掉了啊。我们现在给它测量一下，一般都是这里面缺一项有问题啊。长时间的一个高负载的一个使用啊，急加速啊，急减速啊，就容易炸管啊。这个就是一样。我们现在来测一下这个电机是哪一项损坏了。这个是3项，一般都是里面其中一项的这个 IGBT 炸掉了啊。这种老宝贝的话，基本上都是这个问题。我们现在来测，搭上我们的表啊，打热分明档把那个都短路了啊，分明档。啊，直接都是短路的状态啊，直接都是短路的状态，所以说呢，就是这2项有问题啊。像这种电机的话拆不开，所以说呢，这种电子控制是拆不开，没办法维修，我们就替换一个拆卸的上去啊。用我们这个老宝贝看一下还能再战多少公里。习惯了整夜不睡，卡布奇诺的香味，小狗在我的左腿，自己的凌晨派对，镜子前的小妹妹，表情千万别浪费，一个人看着天黑，肥皂聚到了结尾。咖啡啦嘞啊啦嘞，是谁不想睡啦嘞啊啦嘞，哄着我的小宝贝，担心不会一个快乐的啊啦嘞，蚂蚁呀一杯咖啡啦嘞啊啦嘞，是谁不想睡啦嘞啊啦嘞，哄着我的小宝贝，担心不会。Model X 的这种 LIS 电机啊，也是故障通病啊，很容易坏前面的这个 IGBT 的这个控制器，这个就是一样，但是我们已经给它换好了，现在是没有任何故障的一个表现啊。像这种车子，如果说你的 Model X 啊，或者说你的 Model S 啊，这种4驱的车型搭载 LIS 电机的，抽气的小乌龟，现车你的根据输出，基本上都是这种后电机或者前电机坏掉了。那我这个车的话，我们给它刚换了一个拆车的一个电机控制器啊，就搞定了。4S店没记错，应该是一个整车5万多块钱，我们修一下的话收那个几千块钱是没任何问题的，好吧？这个我们代驾师傅已经过来了，在这里啊，我们就由我们代驾师傅开去深圳给客户交车，这把单放在车上啊，保他个2万公里是投的都没问题啊。代驾师傅可以了，这车的话就把外观检查一遍啊，对，别到这刮花啥的，这个右舵的车路上开车小心一点。行，那就辛苦你了，好，慢点师傅，先从左边回出去，走，搞定交车啊。
香港两地牌特斯拉 Model X 拖车到店维修，搭载90度电池，却在120码后偶发前电机禁用。这台狠车带着硬骨头故障到店，接下来就请我们的专修特斯拉的老师傅掉头发式排查，到底是电路问题还是电机罢工？看我们是如何从排查到维修再到完美交车，全程无删减揭秘，一条视频看爽维修全流程。废话不多说，进入车间开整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气囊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擦碎生活的争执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藏住的心事，在积水内是坚强的城市。擦干眼泪，对着机灵走碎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这个就是我们特斯拉 Model X 的一个电机的控制器损坏的呢，就是它里面的这个碳化硅炸掉了啊。我们现在给它测量一下，一般都是这里面缺一下有问题啊。长时间的一个高负载的一个使用啊，急加速啊，急减速啊，就容易炸管啊。这个就是一样。我们现在来测一下这个电机是哪一项损坏了。这个是3项，一般都是里面其中一项的这个 IGBT 炸掉的啊。这种老宝贝的话，基本上都是这个问题。我们现在来测，搭上我们的表啊，打热分明档，把那个都短路了啊，分明档。啊，直接都是短路的状态啊，直接都是短路的状态，所以说呢，就是这2项有问题啊。像这种电机的话拆不开，所以说呢，这种电子控制器拆不开，没办法维修，我们就替换一个拆卸的上去啊。用我们这个老宝贝看一下还能再战多少公里。习惯了整夜不睡，卡布奇诺的香味小狗在我的左腿，自己的凌晨派对，镜子前的小妹妹，表情千万别浪费，一个人看着天黑，肥皂聚到了结尾。咖啡啦嘞啊啦嘞，是谁不想睡啦嘞啊啦嘞，哄着我的小宝贝，担心不会一个快乐的啊啦嘞，买呀一杯咖啡啦嘞啊啦嘞，是谁不想睡啦嘞啊啦嘞，哄着我的小宝贝，担心不会。Model X 的这种 LIS 电机啊，也是故障通病，很容易坏前面的这个 IGBT 的这个控制器，这个就是一样。但是我们已经给它换好了，现在是没有任何故障的一个表现啊。像这种车子，如果说你的 Model X 啊，或者说你的 Model S 啊，这种4驱的车型搭载 LIS 电机的，出现小乌龟，现车你的根据输出基本上都是这种后电机或者前电机坏掉了。那我这个车的话，我们给它刚换了一个拆车的一个电机控制器啊，就搞定了。4S店没记错，应该是一个整车5万多块钱，我们修一下的话收那个几千块钱是没任何问题的，好吧？这个我们代驾师傅已经过来了，在这里啊，我们就由我们代驾师傅开去深圳给客户交车，这把单放在车上啊，保他个2万公里是头等的没有问题啊。代驾师傅可以了，这车的话就把外观检查一遍啊，对，别到这刮花啥的，这个右路的车路上开车小心一点。行，那就辛苦你了啊，慢点师傅，先从左边河出去，走，搞定交车啊。
香港两地牌特斯拉 Model X 拖车到店维修，搭载90度电池，却在120码后偶发前电机禁用。这台狠车带着硬骨头故障到店，接下来就请我们的专修特斯拉的老师傅掉头发式排查，到底是电路问题还是电机罢工？看我们是如何从排查到维修再到完美交车，全程无删减揭秘，一条视频看爽维修全流程。废话不多说，进入车间开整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气囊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擦碎生活的争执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藏住的心事，在积水内心坚强的城市。擦干眼泪，对着机灵走碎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这个就是我们特斯拉 Model X 的一个电机的控制器损坏的呢，就是它里面的这个碳化硅炸掉了啊。我们现在给它测量一下，一般都是这里面缺一下有问题啊。长时间的一个高负载的一个使用啊，急加速啊，急减速啊，就容易炸管啊。这个就是一样。我们现在来测一下这个电机是哪一项损坏了。这个是3项，一般都是里面其中一项的这个 IGBT 炸掉了啊。这种老宝贝的话，基本上都是这个问题。我们现在来测，搭上我们的表啊，打热分明档，把那个都短路了啊，分明档。啊，直接都是短路的状态啊，直接都是短路的状态，所以说呢，就是这2项有问题啊。像这种电机的话拆不开，所以说呢，这种电子控制是拆不开，没办法维修，我们就替换一个拆卸的上去啊。用我们这个老宝贝看一下还能再战多少公里。习惯了整夜不睡，卡布奇诺的香味效果在我的左腿，自己的凌晨派对，镜子前的小妹妹，表情千万别浪费，一个人看着天黑，肥皂聚到了结尾。咖啡啦嘞啊啦嘞，是谁不想睡啦嘞啊啦嘞，吻着我的小宝贝，担心不会一个快乐的啊啦嘞。买呀一杯咖啡啦嘞啊啦嘞，是谁不想睡啦嘞啊啦嘞，吻着我的小宝贝，担心不会。Model X 的这种 LLS 电机啊，也是故障通病，很容易坏前面的这个 IGBT 的这个控制器，这个就是一样。但是我们已经给它换好了，现在是没有任何故障的一个表现。像这种车子，如果说你的 Model X 啊，或者说你的 Model S 啊，这种4驱的车型搭载 LLS 电机的，抽气的小乌龟，现车你的根据输出基本上都是这种破电机或者前电机坏掉了。那我这个车的话，我们给它刚换了一个拆车的一个电机控制器啊，就搞定了。4S店没记错，应该是一个整车5万多块钱，我们修一下的话收那个几千块钱是没任何问题的，好吧？这个我们代驾师傅已经过来了，在这里啊，我们就由我们代驾师傅开去深圳给客户交车，这把单放在车上啊，保他个2万公里，是投的都没有问题啊。代驾师傅可以了，这车的话就把外观检查一遍啊，对，别到这刮花啥的，这个右路的车路上开车小心一点。行，那就辛苦你了啊，慢点师傅，先从左边口出去，走，搞定交车啊。